那我冰箱是开着的，幸好我刚才下来拿东西，我就发现这个冰箱开不起机来了。那灯也不亮了，它这坏的还是真是时候嘞。我不到家的话，它还不坏。看来是才停掉的，因为里面的肉还没化嘛。幸好我下来看了一下，因为刚才车里面已经到了34度了，我把空调打开一下，我再拿点东西，结果发现它冰箱不工作了。我先把这个沙发拆下来看一下，看一下是不是里面保险烧掉了。如果保险烧掉了，换个保险。现在只能把冰箱里面所有的东西都拿回去了，没办法了。哦吼，都已经开始化了。这是之前买的羊肉串、牛肉串。我只能说这个冰箱它坏的比较及时，还好我发现也比较及时。如果等我明天再下来弄的话，那冰箱里面肉全部都臭掉要。因为今天这边温度蛮高，我现在车里面有34度，这还是我刚才开的空调才好一点。这个冰箱也开不起来了，我现在就把它里面卫生做一下，因为里面的水都融化了嘛。上面还好一点，下面全部都流出来了，全部接在盆子里面来了。还好，我以为它会流出来的，这样也好一些。只能说这个冰箱它坏的比较及时，我刚到家它就坏了。如果在路上坏了的话，还真麻烦。全部是水，把里面擦一下。看一下，刚才就弄了一下冰箱，满头大汗。南方这边的晚上都比较热，现在车里面33度。当然了，我没有开空调，也没有开排气扇，因为我停下车来主要是来弄一下这个冰箱嘛，本身就出了汗的。我到家以后还下来到冰箱里面拿一点东西，结果后来晚上我来拿一个转换器，就发现这个冰箱没工作了。后来我把这个沙发也弄起来了，看了一下里面保险没烧掉，当时跟厂家说，他们说让冰箱厂家直接发一台到房车厂家那边去，因为本身我要去改这些空调啊，包括这些柜子的，就直接去把冰箱也换了。有时候电子产品这些东西真的是说不好，说不定什么时候就坏了，因为今天白天都用的蛮好，晚上就坏掉了。